突然卷起一阵风暴的离开，没有任何征兆，脸上让我叫不出名字。这身上还披着他的外套，我的心会有一点点痛。你根本不会感动，你留下了该死的回忆，带走了那一个早就该清醒的梦。我的思绪被50年碎，再也听不到你的声音，留在心里的那滴眼泪，不过才100年的光阴。我想要回到过去，只为与你匆匆的见一面，该怎么和不想要失去的人说一声再见？可不可以？我是说如果可以，那些零碎的回忆让我真的喘不过气。可不可以不要让我停止想你，我会消失的得体，从此绝不会再打扰你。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，只剩心跳的声音，坚定了我爱你的决心，此刻你就是唯一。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，不敢用力的呼吸，因为我害怕这是梦境，不小心会惊醒。那些说心情好看的人，他们一定没有见过你的眼睛，连金钱都做不到，所以让我对你一直目不转睛。因为之前素未谋面，心动是我送你的第一份礼物，每次不想起我都希望是你的消息连接着我的喜怒，当我开始享受黑暗的那一刻，不是你要的那一个。对我来说，你就像彩虹，在每个夜里坠入我的梦中，我在梦中的梦中又做了个梦，梦境在监视我，头有点重，一想就要，一碰就痛，拼尽了全力也没什么用。你们大错了！他们以前说我是个畜生小子，哼！现在小子已经长大了。